来过康熙，你记得吗？也有，我知道。你姐姐叫苏佩还是叫苏艾伦？我也不知道。什么东西？你知道你姐姐叫什么？因为苏佩是她艺名啊。你有没有隐瞒过，想要让别人不知道你跟你姐是姐妹？不会啊，真的。为什么要隐瞒？因为你们俩风格差很多啊。差很多啊，可是就还蛮可爱的啊。我觉得她唱老歌哎。我也会唱老歌啊。你讲一句你知道最老的老歌的名字。恨不钟情在当年，听过吗？恨不钟情在当年，徐熙娣先唱。是白光那个年代吗？你随便唱一句。你这老歌很乱，你起码也把歌名先套进去。我跟这些会长一点的。恨不钟情那个恨呢？恨不钟情。你真的会唱吗？会啊。一句一句。好。哎。那年相见，我俩无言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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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恨不钟情在当年。可是我跟你讲，他跟他姐还是差很多。对，他是用女女的方法在唱。对，你姐唱都是真的老歌的味道，你是用时髦的歌。你要唱《路边的野花》，不要采。而且你要你知道那种顿点，你知道你姐很会，你知道小顿点那种。送你送到小村外，不去儿要交代，虽然已经是百花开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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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路边的野花，那个布要出来，你不要采。给姐姐就一定要搞成，所以你跟你姐在家里会比赛唱老歌，老歌一定是她获胜。